讲到基隆北宁路的条景公园路段，今下晡向崩山，这土石啊放落来，放到车路去，也害停伫车有一台轿车呢，也横塞落去山坎。警消人员有救出2个民众，伊拢是轻伤，已经送病院治疗。目前有10台车、1台奥多摆掉伫咧内面，暗头确定无人伫内面了后，就开始咧乌，这可能就要开1礼拜时间才好都拍通。 几大片的土石向崩塌，现场看到民众更加一直大声喊崩山，画面真惊人。连续落大雨影响，基隆市北宁路条件公园路段，车山下晡向崩山，土石走动车道停伫边仔的车，去互土石击到，还有车规台塞落山坎，真侪台汽机车受损。一个位客人车内倒出来的民众讲，想落也个会惊。落石，我当时还想说要不要掉头就走，因为我想落石就不是好事嘛。谁知道他来的那么急促，石头这么大，比我车子还大，就给砸烂。 为空中看落来，崩山地势规个山坪现出来，树仔也拢无去，初步估计崩塌面积差不多1500平方公尺，土地利用是22000立方公尺，范围真宽。因为案发地点横跨基隆甲新北，两边的警消人员拘捕了后，拢派大电人力前往抢救，随后救出姓王甲姓陈2个伤者，送往基隆中基病院救治，好加再拢轻伤。目前是议会开议期间，案发了后，基隆市长谢国良甲真侪市议员拢暂停行庭，赶往现场了解。 是送到基隆长庚医院，听说伤势并不危急哈，但是总是受了伤。我们等一下现场完了以后会过去看。损伤我们会尽量透过议会跟市政府一起来沟通，我们会尽量以灾害预备金的方式先来进行补助。 考虑现场挖建一个小型油槽，市府人员烦恼路石影响油槽现场临时监控路石情形。实在山坪防护工程的专家嘛到现场了解甲关心。主要我们评估啦，因为最近不是地震频繁吗？再加上北海岸这边连日下雨啦，造成它的岩体裂隙可能里面富含水分，造成它岩块的崩落。还是建议主管机关能够在这边的这个边部能够加强做一些边部安全的巡检，这定期性的要做工程的一个补强的措施，来让这个灾害降到最低。伤者已经送医救治，本来传出掉伫车内民众确认平安，经过再三检查，确认无人掉伫内底。尾暗的时阵，工程单位开始用机具拍碎土石，因为土石的面积伤宽，一定要1礼拜才会当抢修通车。记者综合报道。